高嘉瑜最近成为民进党箭靶，尤其在政见会被长辈呢还有攻击，他说要注意身体，就有议员轰他消遣长辈。一曲《孤勇者》仿佛在唱自己心境。悄悄在立同党议员李建昌就坐台下，别人拍手卖力，他却举都没举起来。震撼教育，但是没关系，因为我知道说很多人其实都有看到嘉瑜的努力哦，也一直都给我们很多的支持跟温暖。这人绝对不包含李建昌，只见高嘉瑜下台，明明面对面互相当作空气，换李建昌致辞，高嘉瑜却忙着和选民拍照，就是因为高嘉瑜在民进党政见会基层狂骂，他却回顾好身体，李建昌开炮消遣长者，这难道为了2024吗？他没有被停权或没有被开除党籍，或是他没有主动退党的前提底下，他都有权利参与这个今年的这个立法委员的这个初选。讨厌你的人哦，他们怎么样，你做什么，他们可能都会往反方向去思考，或是恶意的曲解。我们都是一点一滴的在努力，然后在内湖南港，我是从无到有。高嘉瑜是很有信心，只是要获得党提名，恐怕也有初选这一关。民进党立委选战采全民调方式，若没了基本盘，恐怕也难出现。更别说还有台派吴欣岱已经表态，未来怎么协调，是不是也纳入绿营民调还难说。看看2020高嘉瑜以50.12%得票率胜过国民党的李彦秀，但仅相差6706票。也许有更台派的候选人出来的话，我觉得其实是会多少受到一些影响。这边并不是像过去大家所认为的铁板蓝一块，或者一定是属于绿营的选票。也难怪一向和高嘉瑜友好的柯文哲有感而发。他比我还直白，这实在是有够白目啊！就这样啊。其实我相信他是出于善意的。TVB 新闻洪富华、李志恒特别报道。高嘉瑜参加政见会遭党员延上，有可能会重演当年的衣食扣事件吗？交给佳琪。民进党内的炮火最近似乎都集中在民进党台北市议员王世坚还有立委高嘉瑜的身上，但是王世坚就很不解，前一天就讲到了，反而是点出问题的人要被批斗，难道是11扣再现吗？我们带您看到的是在1月12号这一场赖清德向党员报告的说明会上，民进党立委高嘉瑜上台之后呢，是狂被其他的党员给嘘声不断之余，那么呢还直接在他面前比倒赞，要他下台。那么面对党内要求处理，现在高嘉瑜在党外还要面临这个激进党呢，似乎是来势汹汹，而且是虎视眈眈。那么现在高嘉瑜呢，到底该怎么做呢？尤其是现在那些党员点名了，就是要处理他党内的异类，做法有考量吗？有人就说了，因为在港湖区它其实是偏蓝的，高嘉瑜这么做呢，其实有助于争取中间票，在选民的心中，虽然在绿营的选民心中不会加分，但是在中间选民的心里可能会有加分的效果。那么赖清德也没有明指会不会开除谁，对党员的情绪他也说了，他自己会了解，似乎两边都想要安抚。但我们带你看到的是，什么叫做11扣呢？其实就是民进党在2006年底呢，11个人因为对内批判政论节目，直接发起了手术刀行动。上万名的党员呢，直接要求党不要提名这11个人参选立委。那么时过境迁了，到现在有人就认为，是不是11扣又要再现了？尤其高嘉瑜的发言炮口屡屡对内，像是2015年他就不满绿橘合，甚至在2008年他选立委的时候被换角。所以呢，接下来在2024年，他的立委大位还能不能保住，恐怕要看民进党接下来的态度。民进党党主席补选明天登场，虽然只有1人参选，候选人赖清德的向党员报告依旧是全台跑透透。副总统赖清德南下屏东开党员检讨会，一开场，即将上任的赖主席先信心喊话：咱嘛莫因为讲这场的失败，就来失志啦。因为中央还阁咱执政，咱还阁5个县市咱咧执政，立法委员阁过半，真济议会乡镇长代表传理长。听起来还是很有自信，不过党员该骂的还是得骂。团结，我嘛就讲，今仔希望咱的副总统选到帮我在对咱党主席了啊，唔通挂在咧嘴边啦，一定爱做。我真正担心2024年的总统选举，
一平农华的选举这款选法。 真的，我们很担心的。毕竟这回民进党屏东虽然赢了，但赢得不漂亮，初选还杀到刀刀见骨，连带影响到最后得票数，党员忧心忡忡，就怕这低迷气势延续到2024。继续会当稳定了。 坐在一旁的屏东县长潘孟安脸色凝重，手撑着下巴，似乎若有所思。不过连任8年后的下一步也引发揣测，毕竟和赖清德关系麻吉嘛，也被点名可能入阁。我作为民进党的终身党员，我一定会帮赖清德助选啊！但是现在呢，就是在在调养身体，然后准备种田。 说自己准备卸甲归田，不过党员义务一定尽。而赖主席不止全台巡回听党员抱怨，屏东场同天也抛出揪年轻人吃羊肉炉照片来谈倾听。赖清德的党魁之位就差程序上的最后一小步。TVB新闻做报道。赖清德一人参选主席，新潮流派系将布局党务，帮助他直攻大位。再交给佳琪。 民进党主席明天就要来揭晓新任的人选了，不过现在似乎不再当沉默舰队，新系现在似乎要崛起了吗？那么对2024的布局会不会有影响？我们都知道呢，这一回的民进党主席选举就是副总统赖清德一人登记，但是新潮流系呢，过去呢这段时间在英系做大的同时，他们奉行老二哲学，那么甚至新系的大佬包括了吴乃仁跟邱毅人，他们被称作是2个土豆人，只造王不称王。那么现在时机起了，2024是不是要来做这个一条边式的紧抓党权，为的就是要继续拿下政权呢？尤其是现在呢，这个前高雄市的代理市长许立明要接任党的秘书长，他也是南部新系的救火队，这一回入驻到党中央别有用意。那么再来就是他了，前台北市议员已经当了5届的周威佑，这一回没有拼连任，那么现在要去党主席办公室当主任。曾经他也帮陈时中来助选过，这一回要来帮赖清德，是不是就是在为2024做准备？党主席选举，赖清德向党员报告，最后一站是故乡台南，炮火相当猛烈。现场情况再交给记者佳琪。好，主播各位观众，来带您关心最新消息。副总统赖清德今天向党员报告，最后一站是回到了故乡台南去。不过呢，面对党员呢，现在大家也是非常激动，尤其是最近台南被黑金笼罩，也成为党员投诉的议题。每一届议长的选举拢出事啊！我外县市的朋友拢问讲，为什么恁台南市拢选甲密密麻麻？因为台南市有一个招票集团啊，因这招票集团每一届拢交给党外乌金，搁讲咱乌金。可以听到呢，党员的炮火是相当凶猛，但是不只针对台南的议题，包括了现在在党内有自家人呢拼命把炮口对内，他们现在也认为这民进党立委高嘉瑜以及台北市议员王世坚该处理，一起听他怎么说。高嘉瑜、王世坚，我希望呢，我们未来的主席一定要祭出党纪。可以看到呢，副总统赖清德呢是低头抄笔记，而在稍待一会也会针对党员的提问做回应。以上是现场的最新情形。立院会期结束，内阁改组几乎成定局。那目前正副人手会是谁呢？再把时间交给佳琪。在立法院总预算审查完毕之后，接下来要面对的议题恐怕就是内阁改组了。那么现在民进党内各派系可以说是暗潮汹涌。那么行政院长苏贞昌到底会不会离开行政院长大位呢？有人拥他，当然也有人希望他可以下台了，但是他还是有留任的机会。不过如果他真的下台了，那么谁要来接棒呢？现在呼声很高的就是前副总统陈建仁了。党内有人喊换阁揆，而且劝进他要出来组阁，因为他的个性相对来讲比较中道，各派系比较不会有意见。不过当然了，除了他之外呢，包括了这个国安会的秘书长顾立雄，同样被视为热门人选。但是因为派系的考量，大家还是觉得个性中道的陈建仁似乎是比较适合。不过有了阁揆的人选，那么副阁揆似乎就比较没有杂音了。副阁揆的人选呢，相较于阁揆有那么多的声音，现在好像是定于一尊。最佳排档似乎就是点名他前桃园市长郑文灿来出任，因为他的呼声最高，而且呢又有行政跟地方的经历，所以现在被他认为呢，可能是接下来副阁揆的不二人选了。不过在看完政治讯息之余，如果你也想看看娱乐消息，不妨扫一扫我们的 QR code， 可以帮你带来更多不一样的娱乐新闻。
立院也会代表内阁改组时间，也传出这时候打乱府院改组的5部曲。可以呢看到陈建仁呢，接着在15号赖清德当选党主席的节奏，现在也大刀阔斧的来核定相关政策。谁在背后放箭？苏揆意有所指，说这话的时间点这么巧，才传出苏系不满前桃园市长郑文灿动作太多，但确实连续几天内阁改组，不断有声音要苏贞昌下台，到高雄却有人送暖。蔡总统首一票挺高雄，高雄就是挺蔡总统他首一票。有机会2月的时阵，传染服务中心就要完工。俺家甲市迈市长、甲俺瑞隆委员邀请议长，俺做伙来剪彩。第一个时间出来讲上济，公开学了行政院感谢苏院长的，嘛是办起蛮市长，所以我感觉介温暖。或许也真的可以松口气几天，因为立院确定延会到19号，也让改组时间往后延。只是这也传出让府院本来的5部曲剧本，官邸会议敲定方向。13号立院会期结束，苏内阁总辞。14号总统约见陈建仁，征询接任。到15号赖清德当选党主席，16号上班日宣布内阁改组名单，党务人士一并搞定，力拼新气象，全部往后延。而就在这时，苏揆还大动作批示高阶警戒人士核定捷运系东线，似乎怎么看都不像要说拜拜。内阁改组是一件事，但是政务的推动是一件事情。国家的前进不能够因为任何的事物而停止，我想这是大家都很清楚也期待的事物。所以不管内阁未来会怎么变动，那我想每天该做的事，每天都要做好。立院研会，苏揆意外多出几天拼搏时间，又是宣扬政绩，又是大刀阔斧，就是想证明苏内阁能做事，不只是看守内阁。TVB 选洪富华、李素恒台北报道。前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上午在万华跟民众党议员落选头呢，吴怡轩成立了联合服务处，是否要备战下一届万华立委，也引发了外界联想。要坐椅子，老师才有坐椅子哎。写下前兔似锦春联这4个毛笔字，柯文哲近期写了好几次，看来越写越顺手。下一站去哪，大家都知道，但现阶段身份也得先放下。我是提早1年半退休了，因为我觉得我留下来会给大家造成很多困扰。你们就当吃瓜群众啊，就继续在电视面前。看我们继续表演。柯氏幽默把大家逗得哈哈大笑，隔天马上和自家小鸡们在万华发春联，人气一样旺，不少民众来抢牌，大喊选总统加油。就是以前一天只有24小时的，根本都没有在处理党务，1个礼拜要2个小时了，所以感觉上非常混乱的，所以现在要专心来整理很多工作。柯主席正式上线，开始着手处理党务。那一旁的前副手黄珊珊特别来到万华开联合服务处，难道已有盘算？下一步本人不松口，柯文哲帮打太极。再说吧，这种事情是过完年再来想吧。这事还没想清楚，不过黄珊珊似乎很有可能舍去本命港湖区。阿东他们会长他们都建立还不错的情感。Freddy 虽然是无党籍哈，不过民党也有澳援他。那国民党在传统在万华区在整合上是有它的难度哈。这一区是不是未来有可能在2024的蓝白合作的一个有无限的空间？蓝营议员分析，就算高嘉瑜最近被深绿骂翻，港湖本命实力仍不容小觑。黄珊珊转战万华，对上林昶佐，或许这仗对他来说更有把握。TVB 新闻朱光宏、庄浩宇台北参谋导。警政署日前发布史上规模最大的高阶警员异动，其中台北市警察局长由张荣兴接任，却引发了蓝营自家人不满。在我字典里面，没有什么不可能，也没有什么没有办法。台北队的公事营，市长只要负责致辞就好了，因为接下来要把麦克风交给他。应该因为自己当过议员嘛，所以应该也当过行政首长，所以就是告诉他们一些议员的一些可能在服务上的需求。虽然是未来的副市长，但以立委身份来跟市府同仁主讲，府会和谐，这样好吗？他过去有台北市教育局长的经验啊，担任过首长，
同时也担任过新北市的教育局长，所以未来对于双北之间很多政策的合作，他有经验。要就找有历练的，只是看看活动会场座位上，北市警局局长杨元明却不见人影。或许是因为在新一波高阶警官异动中，杨元明确定升任警大校长。市警局局长将由原本警政署督察室主任张荣兴接任，但却有蓝营自家人不太满意。张荣兴过去担任保六总队长的时候，的确某些指挥引发争议，希望他到台北市警局好好的能够严守行政中立。这里讲的争议，就是2020年时，为了让监察院长陈菊能顺利获任命，保六总队派出了1000名员警包围蓝营立委。时任党团总召林维洲更自称被警察跟监，刚好当时的保六总队长就是张荣兴。这绝对就是尊重中央的职权我们没有任何其他的考量。人都换了，就没啥好说了。但去年底曾被爆出与绿营陈时中常有互动的内湖分局长王炳瑞，有没可能被纳入下一波异动名单中？王炳瑞接下来有没有可能会被撤换？关于人事的部分，我想要确定之后，我们才跟大家报告。选前王炳瑞参叙对手闹风波，选后要不要对他出手？蒋市长笑一笑，不说破。TVBS 刘俊伟台报道。延宕多时的系东捷运线终于有了重大进展，因为下午行政院正式核定了278亿的预算。新北市长侯友宜也表示，历经了20年的等待，汐止人终于来了。这里是台北市的捷运东湖站，也是未来汐东线的重要转乘点。而这里则是新北汐止的机场预定地，未来与台北连接的第一站就在这里。喊了20多年的汐东线，13号下午，行政院正式核定，院长苏贞昌同意匡列278亿元预算，并马上启动计划设计跟工程发包作业，要尽速改善通勤问题，也就是算还我们汐止公道了。通勤族、上班族应该会很高兴，因为每天上班的时候，这边非常多的车子。对汐止人来说，这消息有多感动，在地议员最懂。毕竟把汐东线路线摊开来看，除了转乘的东湖站在台北，机场预定地、新社后桥等5站，通通在汐止，且包括樟树湾、台铁汐科站、汐止区公所这3站，未来更能与基隆轻轨共轨共站。我们负担的大约中央的4倍，我们扛起责任，甚至兴建我们捷运局自己来盖。过去多次为此与中央对峙，新北市长侯友宜13号晚间就在脸书写下，我们已经准备好了，也愿意承担起基隆捷运的兴建跟营运。而这条全长5.5公里的汐东线，新北就有4.7公里，总建设经费估算376.9亿元，中央补助57.96亿，新北也愿意负担其中的220.5亿元。只是就算核定后到完工，少说也等上9年半，核定只是挑战的开端，因为钱怎么分摊也是问题，特别是台北市仅此一站。怎么看政院昨天核定了这个捷运汐东线？不知道怎么针对主题授考，是不是谈到钱就必谈？更何况与基隆捷运或许也还有得纠缠。TVBS 郑政委刘玉君会新北报道。大陆各地疫情还没放缓，但餐饮业者为了大赚钱，现在解封年夜的这份商机，有人改造餐厅格局，隔出多间包厢，也不用担心外出会有确诊。抢占大解封后第一个年夜饭商机，辽宁有餐饮业者针对确诊康复后味觉、嗅觉还暂时失灵的顾客，推出特调版团圆饭。其实的话，针对于像现在的顾客的话，就是口味会比较淡，但我们的话一般都会融入一些比较浓香的型的菜品。除了从口味下手，还有业者改造餐厅格局当卖点，标榜上门吃年夜饭都在专属包厢，降低与其他人接触机会。我们又增加了12个到14个包房，顾客呢都希望有一个单独的一个空间，所以说我们把这个2楼这块隔间这块，我们全部给打开。不过，毕竟疫情还在高峰，不少大陆民众还是不敢出门群聚。饭店推出只要加热一下就能吃的半成品年菜，销售量大幅增长。今年卖的特别火，那么我们卖到前天为止，我们一共做了几千套，全部卖光了，去年多了1倍。零售半成品每天的这个预计量已经将近已经到25万左右了。去年的话，最多一天在17到18万。等了快3年，严格的清零政策终于结束，大陆多地都开放设置大型市集。此外，因为计划出国的人变多，宠物寄养一位难求。唐卡，
你在这儿待几天啊？咱们就接你啊。我们有一个客人，就是家里面是2只小贵宾，然后家长的要求呢是每天出去遛弯的时候都要换不同的衣服。69间套房被订光，还有40位毛小孩在排队。北京宠物寄养酒店负责人表示，订单量已经恢复到疫情前。TVBS 新闻林龙士、李敏珍综合报道。中国大陆现在经济跟外交跟美方保持联系，但在军事上仍旧强硬的拒绝对话。专家分析，近期内海空常态扰台不会改变，但是强度会依照国际的局势有所调整。红雀无人机在滩岸执行侦搜任务，陆战九九旅官兵防空作战科目中，也在时间内完成4针飞弹架设，对空域实施防护。而现代战争讲求联兵作战，单一军种可无法在战场中100%发挥作战能力。首都防卫不止陆战队，宪兵单位也有重责大任。65辆美制印第安重机首度在现址步庆上亮相，基本外观还是以白色礼宾车为主，必要时套上迷彩布就能转为快反连使用。单兵可配附红准火箭，利用重机速度随时转移射击地点，为遂行快速机动作战，便于战时控领卫戍区域周边要点及重要街道，以有效强化卫戍作战防卫能量。本土防卫国军不断精进，不过现阶段对我威胁甚巨的仍然是海空部分。2023年开年至今，除了2号、3号共机休兵外，接下来连9天都来侵扰。不过最新13号国防部公布共机又休兵了，难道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即将访陆有关？1月12号，中共的这商务部长王文涛也跟美国商务部长艾文女士进行这个通话，但是在军事上就是中共的这个国防部长魏凤和拒绝跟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通话，经济跟外交上面保持对话跟接触，但是在军事上这是强硬的一个对峙。专家分析，共军扰台常态短期不会变，不过每有更激烈的举动，就代表大陆的抗议态度。毕竟派战机侵扰早已成了北京在国际间的谈判筹码。TVB 新闻朱光宏、张玉台北报道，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